在哪里？在广州，在饮茶，饮茶啊，怎么好久没有来到广州？这里有叉烧包啊，这里有点了是鸡吗？各位朋友们，这个就是我的最爱。凤爪怎么说？凤爪，哎呦，这个太好吃了，可以吃一碗。好，我们现在来比赛，吃100个凤爪吧。一起散步吧，走啊！怎么走那么慢？快点啊！啊，快！哎，躲！